这堂课来教导大家如何更改网站的社群连结。那社群连结出现的地方有哪些呢？我们网站的左上角，还有往下拉，在我们页脚的部分也有3个图案，还有右下角也有社群连结。往上拉，那我们 Top Menu 的地方，算是我们网站蛮独立的地方，还有所谓的页脚这个部分。那为什么说是独立呢？它是属于一个叫做小工具的功能管理。那我们来到后端为各位做介绍。左边选单找寻外观，里面有一个小工具，那点击进去。进入后，你会看到左半边都是我们可以用的功能。那后面的课程会为大家介绍许多常用的功能。那我们往下滑也会看到所谓的商品，还有分类，还有文字，这也会为大家做介绍。那我们点击，我们可以去插入我们想要的区块。那右大半边就是我们所谓的区块的部分，大部分的区块都会显示在我们的网页中。我们也可以透过拖移的方式，将左边的功能拖移到右边想要的区块上，这都是很方便操作的。那我们常用的区块都显示在哪里呢？像这个 Left Side Tab Bar， 就是我们前端网站往上拉最左上角的地方。Right Side Tab Bar 一样在前端右上角的部分是管理子选单的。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 Footer 1、Footer 2， 那这边就是所谓的 Footer 1、Footer 2， 还有 Copywriter 版权的地方在左下角，还有 Footer Link 在右下角。我们拉到页面最上面来看一下左上角这个部分怎么修改。来到 Left Side Tab Bar， 点开，我们看到里面有2个功能。那我们首先看第一个功能 Social Link， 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 FB 的连结，这边可以输入成你的 FB 的连结，或者是不要，我们先把它剪下，或者是你有 YouTube 的连结，那我们按储存。这时再来到前端重新整理，左上角的图案就少了， FB 就不见了。那我们一样可以输入您要的 FB 连结，或者是增加其他的连结，都是相当的自由。那我们来看看第2个项目，文字。上面的文字是电话，那我们一样可以去修改这边的文字。我们可能没有实体店面，所以没有电话。比如说，我们想要打 email 给消费者看到，输入完点击储存的按钮。此时来到前端重新整理，您就可以看到您的 email 已经显示在上面了哦。那我们再来把它修改成之前的设定，储存，这样又可以改回来哦。接下来是 Right Side Tab Bar， 那里面显示的是自定选单，那我们把它打开。自定选单底下有3个选项，
目前选的是 Top Menu。选单群组的部分，我们可以来到左边选单，我们把它另开，选单管理的网站所有的选单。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3个选单群组，刚刚的 Top Menu， 我们点击然后选取，就会显示 Top Menu 的项目，就是前端右上角的次选单，我们取做 Top Menu。关于选单的部分，后面还有课程会有更详细的介绍。那我们再回到小工具的设定，接下来我们来看到 Footer 的小工具 ，Footer One 里面还有 Footer Two 里面放着是静态区块的功能。那点开里面还有所谓的选单 ，Footer Two 里面也有选单。那我们再点开所谓的 Footer Copywriter 与 Footer Link， 它都是属于静态区块的功能，然后都配有它专属的选项。什么是静态区块的功能呢？我们可以来到左边有一个静态区块，当静态区块列表另开，会看到有4个项目。我们来编辑静态区块的 Copywriter 的部分，就是这个地方的 Copywriter， 也就是前端下面 Copywriter。我们继续来修改静态区块里面的 Copywriter 的项目。在里面我们可以看到 Copywriter 的文字，滑鼠移过去，里面有一支笔，点击可以打开里面的设定，即可修改 Copywriter 里面的文字。我们这边修改成2017，修改完后储存，点选更新，来到前端，重新整理，就可以看到我们已经更改的2017。再回到修改，点选笔，打开修改设置之后，我们可以看到中间的文字都是可以做修改的。比如说，我们更改成我们要的文字，艾格购物网站，也可以修改成您要的文字，比如说你的商店名称。再来到前端，我们重新整理，就已经变成我们刚刚所修改的购物网站。接下来右边的 Footer Link， 我们回到刚刚的小工具，来查看一下 Footer Link 使用的是哪一个静态区块的项目。那我们来到静态区块的列表，找寻一下所选的项目是 Footer Link。进来后，我们会看到一个是 Social Link 的功能，点击中间的笔，一样做修改。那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有一个 FB 的连结，还有一个 YouTube 的连结，还有是否另开，或者是在目前的页面中开启，还有尺寸大小，我们现在选择大。我们也可以新增一个 Social Link， 比如说在 Google 这边，我们先随意打一个网址，你可以打成你的 Google Plus 的网址，然后储存更新，再次来到前端，我们按右键重新整理，就会看到多了一个刚刚所输入的连结。
相同的，我们再来到修改的部分。我们如果不要连结的话，我们一样可以把它删除，就是留空白，储存，再更新。接下来我们来到页面的前端，来看一下 Footer One， 还有 Footer Two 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 Footer One 所使用的是哪一个静态区块？它选用的是店铺页脚2。那我们一样来到静态区块的列表，找寻到页脚2，编辑。打开后你会看到前端有3个区块。那我们编辑地方也有3个区块。那这个功能是讯息框，我们一样可以点击它的笔来编辑它里面的内容。那里面的内容有什么呢？你看，可以选择图示，我们选择一个人的图示，然后可以选择图示的颜色，我们选择红色。接下来我们可以选择要不要外框线，还有外框线的颜色，可以选择一个紫色，还有外框线的宽度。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标题，这个标题，还有所谓的描述，我们把它改一下金额，1000元就免运。然后储存，然后基本上第2个项目也是一样的功能，点击修改，一样可以修改里面的项目，比如说我们简单的改一下里面的文字，我们把它改成这样，然后加2个惊叹号，然后储存，然后第3个一样，跟前面的修改方式是一样的，然后我们更新，来到前端重新整理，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所做的更改，人物变成红色的，外框线是紫色的，还有已经改为1000元，这部分已经改成后面加2个惊叹号。接下来看一下 Footer Two 的修改，我们来到小工具，找寻一下 Footer Two， 它选用的是哪一个静态选项？它选用的是店铺页脚，它没有数字。那我们来到静态区块的列表，找寻店铺页脚，然后编辑。进入编辑之后，这边就比较复杂了。可以比照一下前端的结构，比如说抬头，还有选单的部分。那我们来到这里，有一支笔，点进去。那我们可以看到底下的抬头，我们可以改一下文字，比如说改成EG 购物网站，然后是否靠左或靠右或置中，然后文字大小 H1 越大 ，H6 越小，我们选择 H3，然后储存，再来点击下面的项目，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想要给个连结，我们可以去修改它的连结。
那目前都没有做更动。再来就是最右边的 Social Link 的部分。那这 Social Link 我们点进去，它是使用图示的一个功能。点进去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可以选择颜色，我们把它选择蓝色。选择连结，我们可以把你的粉丝专页 key 进去，是否另开？像我目前点的是会另开的，那如果你要另开的话，就必须在这里打勾，然后确定，然后再储存。那第二个项目一样，第三个项目也是一样的。那我们来到第二个项目，点开，我们一样可以去改所谓的连结，或者是更改图示。这边有一个下拉可以点开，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图示相当多，你可以找到你想要的图示。那我们随意更改一个 Google Plus 的一个图示。那我们不要最后一个图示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按删除。点击删除会问你是否删除，点击确定它就不见了。修改完之后，点击更新。此时来到前端重新整理。将会改变我们刚刚所更改的，比如说 EG Go 网站，还有我们的 Social Link 的连结与图示，还有颜色，都是可以随意做更改。有关这些项目的设定，我们会在页面中会有更详细的介绍。